如果你要 stalk 人的话，开 airplane mode，你就不会不小心赖到。I use a lot of Gemini AI. Show Gemini what I'm wearing， 他会跟我讲，今天穿的鞋子不太好看。他会介绍 possible alternatives。你知道你们 iPhone 呢有一个东西 Press Lock， 拍东西灯光不好，这个方法来拍，剪接的时候你可以自由的去调色。Try to use the battery saving mode 美国。如果你喜欢玩那些小游戏，玩的时候把你的网络关掉，就不会有广告。手机完全没有电，紧急需要出门的时候开 Airplane Mode 去充电，就充的比较快一点。我的手机没有 alarm 的，我是很不喜欢赶的人，不喜欢迟到，7点要起来，放7点去化妆，放10点半，我的手机就是一直在响。